这声音搁谁能受得了？差评克数太多了，一股洗衣粉的味道，齁甜。买了23块9一桶，175克，算下来68块2一斤。看视频里他们吃这琥珀糖咯吱咯吱的声音，真让人欲罢不能，必须买回来试一试。先看配料表，里面有精制砂糖、饮用水、麦芽糖浆、食品添加剂和食用香精，保质期130天，产地湖北鄂州。色素太多了。它的食品添加剂里有琼脂、诱惑红、赤鲜红、柠檬黄、日落黄、亮蓝。哇，这色素确实蛮多的，吃完了我不会变色吧？一股洗衣粉的味道。打开看看，哇，有一股很浓的香精味。但你一说洗衣粉，我怎么感觉真有一股洗衣粉的味道？里面是块状硬硬的糖果，还是半透明的。你摸着自己的鼻子说，这像琥珀吗？好甜！大家好好听听这治愈的声音。哎，你是我点关注了。表面是层白砂糖，里面是像果冻一样软软的，味道吃起来确实齁甜。综合评价